你烦不烦？让我刚要水冲你走了。第二次菜呀？都可以，你看到吧？徐婷去弄菜。我脑壳疼。真的是男有男嘛，屎尿多。让开点啊！哎呀，我脑壳疼，你轻点嘛。姐，苏晴走了吗？我钓鱼去了。你报名了？待会儿苏晴回家来，你就说我去上面等会领菜了哈。我不说。好，我好姐姐哈。好，走了。早点回来哈，哈儿苏晴回来哈不得人我不管了。别。趁这个瓜婆娘不在，赶紧去抓鱼。不能弄。在徐婷啊？在高德去摘菜子去。我刚刚从哪儿过来呀？你们是没得点炒菜回来呀？我都没看到他。你们是骗我喽？其实他去钓鱼一起来哈，我不要跟你说。又去钓鱼？啊，屋头哪都没做，他又去钓鱼。他说的，他去钓鱼哈哈就回来。你不是说啥子啊？姐，他一天屋头哪都不做，天天去钓鱼，不晓得钓到金子不？啊。他昨晚去钓鱼，小姐。在。看我丫去把逮了我收拾他，他鱼竿他劈断。你去找他。那个丫儿都不在，我丫儿让我收拾他。回去。水泥抓去啊！你不要管他姐。他上来他钓鱼哈哈就回来嘞。他今天不跟我说过一儿，他去看他出来找这个。集合，进攻暗影。看看今天野河沟的鱼好钓不？回家了。还得回家？你啷个来的？我才来钓哈哈回哪家嘛？你走不走？我来鱼钓。走不走？你烦不烦？让我刚要水冲你走了。你搞哪样？你有病是不是？你有屁股呢？你有本事自己来打。我走。不行，你赶快点哈！要是丫儿没歇1分钟之内，也是见不到你，他全部给都挂。妈呀！你瓜婆娘是跟你撵的，是不是？真那个瓜婆娘，我不要拿个瓜婆娘油炒那个饭，还好水不大，没冲你走。我真的是找到瓜婆娘，真的上辈子造的是狼爹哟！搞快点，让我来请你啊！这儿馍真的搞哪样？再给我就有你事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哦吼！嘿，你搞哪样啊？要走不？不走我走喽。
耍逼不行啊！啊，兄弟们，今天我将不再低调啊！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很有底气。昨天我们打了隔夜窝，昨天那个老蒋这个屌毛来钓鱼，他不叫我，悄悄钓了一个大鲤鱼，我天！你走老头那铁链子拴结果那个走的哦。他不叫我，然后呢，昨天下午我就顺藤摸瓜摸到这个水库来打了个隔夜窝啊。今天我们将不再低调，必须搞到大鲤子，好吧，兄弟们，上钓位开干，废话不多说。好，兄弟们，我们成功到达钓位啊！咱们先试一下窝子里面有大鲤鱼没有，兄弟们。大鲤鱼。啊，兄弟们，大李子啊，这个松浦爽不爽？原生态啊，纯原生态。咱们今天打了个龟啊，把老蒋这条鱼拿回去搞来吃。啊，我今天可能要回老家了。昨天爷爷打电话来说家里的菜子黄了啊，这条鱼咱们拿回去搞来吃啊。哎，就这样吧，咱们先回家。哦，老蒋那个屌毛，不回家就算了，啊，还不让我把他的车开回去，啊，我还要走路回家，啊，太累了，看我这汗水，今天太热了，太热了。我走了哈，妍姐。一起哟。你不要想我哟。啊？都滚。走，不要想我哈，拜拜。我这天怎么娃跟走？那边。那落雨嘞。啊，落雨了。不去啊哈，快落大雨了。拜拜，不要想我哈，我关点上来的。别走了。哦，那菜子打完了。嗯？钓这儿下来打菜子啊？对不对？灰灰。小黑，小黑，过来。今天我那个露出来。再打点喽。我不打了，我这饭钱不。他哪个？好，吃饭。你要吃不呀？要吃饭吧？怎么回事？滚！好吃吧，外婆？好吃。哦，好吃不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你好敷衍呐。没错，我已经恢复了100%的闪耀。没回去了。丁丁，好好看看我们的新招。我要一配噻。这不都拿过了？那年小鱼要